6月8日，快女唐笑与男友在北京举行婚礼，除了名车开道，场面豪华，更吸引了一众圈内好友捧场祝贺，与新人大玩热辣游戏，热闹非凡。从唐笑上传的微博来看，她不仅在婚礼上与曾经的舞伴谢天华一起浪漫共舞，还亲口透露了夫家的身份背景。据悉，这位新郎官出身工人家庭，现在的身份是某造型机构老板，也认识不少娱乐圈内人，两人通过共同好友介绍认识，属于一见钟情。优酷娱乐播报整理报道。